好像有来咬了哦，像螃蟹呀、我试试看呢，搞不好是虾子，因为它咬得很螃蟹啦，因为它放掉了螃蟹啦。虽然感觉像螃蟹，但是我们也要试试看的，有时候可能会判断错误。螃蟹啦，咬得破破烂烂的。螃蟹咬得破破烂烂的。哦，钓友拿来给我看的小咪咪呀，然后我要拿头灯给他，他不要了。等一下，我想办法把头灯送过去。哦，这只小只的我们就先放掉了。OK。哦，这边应该看得到哈。哦，这个样应该就看得到了。小只啊，大概3两多啦。我们就把它放回去咯。2只天线都断掉，放回去咯。等一下哦，起司虾哦。卡到缝隙里面了啦。开湖哦！是断脚的，大概3两左右啦，我发觉我也蛮厉害的呢，你看我有办法这么悠闲的把它吊起来，跟你们拉低赛，我还可以很轻松、很悠闲的把它吊起来。突然发觉我的技术也还可以哦。小咪咪一只啊，大概3两左右啦。本来以为今天会共哭的，没想到还有钓到了。那我们就把它放回去咯。小心手机不要放生了。那个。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哦，其实这样丢哈，这个距离只要丢得够准的话哈，小虾是不会怎么样的啦。但是你要刚好丢到那个水的范围里面啊。有些人觉得这样丢可能会摔死，可是我丢10几年的啦，不会啦。只要丢准一点，像那边现在涨潮嘛，那边有水嘛，你就往那边有水的地方丢。头灯可能不够亮的啦，我尽量了，我看能不能头灯开亮一点。哦，有了。哦，这边有一窟有无？没有一窟，那我们就丢到那窟内底。哦，丢咯，3两左右，小咪咪我们就放掉咯。嘿，哦有。我用我的摄影机拍啦，等你们要是可以看影片的话，去 YT 看啦。等一下啊，我先用一下。哦，路针是录这个，路针是录这一支啊。
小小只啊，受紧张，这个很容易就会跑掉，这个很容易就会拔脚了。好，我先拆开。好了，我们有中一只了啦，然后风有点变大了，我很怕像一开始来的时候又下大雨啊，所以我现在在犹豫我还要撑多久然后我感觉应该还会有第二只啊，不过这个天气变化很可怕。好了，我们再玩一下，看能不能钓个第二只给大家看一下。能钓多久我也不确定，就尽量了。因为今天礼拜四，明天也还要上班。好了 ，OK， 我们就赶快试试看，就这样。大只的。大只的，我看能不能把它钓上来哈。它卡在那个缝隙呀，这下糟糕了。它卡在那个缝隙呀，很难弄得上来的。应该还算大只啦，应该有超过半斤。我想办法看能不能把它弄上来。我想办法。尺寸大概应该有10两啦，拿个保特瓶给你们比对一下。哎呦，尺寸应该有10两上下吧，差不多啦。尺寸大概有10两上下。这一次是属于可以抓回去顶爆的尺寸了。然后我们看勾到哪一钩啊？勾到这个须啊，勾到这个须基本上是跑不掉的，我们就先把它解开咯。勾到这个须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也要给直播间的人看一下了。运气还不错啦，运气还不错哦。真的，说实在话的这次我在目测大概只有10两而已啊，那我也不是估得很准。我要跟大家讲的就是一般来讲大概半斤以上可以带回家啦，这是我的建议啊。如果不超过半斤的话建议是把它放回去的。不要啦，不要，半斤以下。半斤以下我们就把它放回去啊，这个尺寸大概10两。如果你们是新手或者是刚开始钓的，可以抓回去没关系。我们也不要说多么伟大，什么东西都不抓。我们来钓鱼就是希望有收获啊，有收获的话就是适当的尺寸带回家，不适当的尺寸就把它放回去。我大概再简单的附送一次啊，这一只的尺寸大概10两啊。我们都是钓鱼人，我们也希望有收获。如果
超过半斤的我们带回家没关系啊，像这个10两的可以带回家啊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把它放掉，因为这个尺寸不够我吃啊。这个大概10两左右啦。好，然后我们放它回去咯。哦，尺寸大概10两左右，我们就放它回去咯。哦哟。